一个人在游走午夜的街头，我就像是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狗。许誓言总许得很完美，承诺一生陪，不怕。山里的小雨，淅沥沥，淅沥沥下个不停。山歌里的小溪，哗啦啦啦啦。难怪日本人的家里都那么整齐，原来是用了这个固定贴，两面自带背胶，中间是万次尼龙粘扣，沙发上装几个，怎么跳也不会乱，床单上来几贴，1个月也不用铺床。